總有人覺得配件不值錢，維修也沒什麼技術含量。今天來看一台澳門來的本田方向機維修。這款車維修工序很繁瑣，必須整體拆下底盤前支架，才能取出方向機。調校每一步都不能馬虎，所需配件種類多拆裝。師傅深耕維修行業10幾年，經驗豐富，依舊嚴謹用心，精益求精，把控每一處細節。有方向機維修、底盤整備需求的車友，隨時可以找我。